家好，欢迎收看良品电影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电影是《少年汉尼拔》。这个故事发生在战争时代，汉尼拔的父母都在战争中丧生，只留下了汉尼拔和妹妹米夏独自在小屋子里存活。这天风雨交加，一群饥饿的士兵闯进了小屋子里，因为找不到食物，他们把目标转移到了幼小的米夏的身上。这一幕给汉尼拔留下了严重的心理阴影。转眼间8年过去了，已成少年的汉尼拔被收养在了孤儿院。此时的汉尼拔沉默寡言，性格暴力，可是年幼发生的一幕幕时常让他从噩梦中惊醒。汉尼拔晚上做噩梦抑郁，被罚到暗室。这所孤儿院是在汉尼拔的家改造而成的。熟络的汉尼拔通过暗道进了母亲的卧室，发现了一封信。看了信后，汉尼拔决定去找叔叔，于是逃离了孤儿院。经过一番艰苦旅程后，汉尼拔终于到了叔叔的家，是叔叔的妻子小丽招待的他。小丽告诉他，他的叔叔1年前就去世了，但小丽收留了他。之后小丽教会了汉尼拔剑术。某一日，汉尼拔和小美去市场买菜时，作为寡妇的小丽被杀猪的屠夫调戏了一番，汉尼拔气愤地和他动了手。在警局里，汉尼拔知道了那个屠夫是亲德分子，他想起了杀死米夏的那群德国士兵，还有对小丽的侮辱，于是他来到屠夫经常钓鱼的地方，将屠夫杀死。事后在小丽的掩饰下，警察并没有察觉这一切都是汉尼拔干的。不久后，因巨额遗产税，小丽卖了城堡，而汉尼拔也考进了巴黎的医学院。就这样，小丽和汉尼拔一起去了巴黎。可是汉尼拔还是会经常做噩梦，但是他始终想不起来这些人的名字。这天，汉尼拔来到监狱，等着收走即将被处死的人的尸体，看到审犯人用的吐真剂，于是便偷偷地拿回家自己注射，让自己强行想起丢失的记忆。果然，在吐真剂的作用下，汉尼拔想起了在米夏被杀死之后的事情。第二天，汉尼拔就出发前往自己的家乡，但一入境便被朵特发现，他就是当年杀害米夏的凶手之一。他跟踪汉尼拔回到当初的那个小木屋，看到汉尼拔从野猪雕塑嘴里拿出珠宝而起贪心，本想偷袭汉尼拔，却被汉尼拔及时察觉，反被俘虏。之后汉尼拔也找到了当年那些凶手的名牌。汉尼拔向朵特逼问当年那些人的下落，得知寇纳斯跟所有人都有联系后，用最残忍的方式将朵特杀死。随后汉尼拔回来告诉小丽，他找到杀死米夏的凶手。小丽跟汉尼拔一起前往风腾部落，他们在餐厅里守株待兔，看着寇纳斯带着老婆孩子来餐厅收钱。汉尼拔将他的女孩喊来，偷偷地将寇纳斯的兵棋牌塞到了孩子的口袋。当寇纳斯看到时，汉尼拔早已走了。惊慌失措的寇纳斯去见了当年的老大古塔斯，然而古塔斯却不以为然，派列克特去解决汉尼拔。列克特来到了汉尼拔的医学院，潜伏到晚上准备偷袭汉尼拔。正在工作的汉尼拔警觉地发现了不对劲，将麻醉药注入列克特的血液中，之后将列克特放入药池，逼问出古塔斯的住处，然后将列克特关在药池里活活淹死。而此时波普尔警官来到医学院，他怀疑朵特的死与汉尼拔有关。之后波普尔警官派人跟踪汉尼拔，回到家的汉尼拔甩开了警察，到实验室将列克特焚尸毁尸灭迹。预感不妙的古塔斯将小丽绑架了，给汉尼拔打来电话，让他去指定地点。而聪明的小丽在与汉尼拔通话时，隐喻地指出他被绑架的地方是寇纳斯餐厅。汉尼拔猜出来了，他利用孩子让寇纳斯问出了古塔斯的藏身之处。之后汉尼拔偷偷溜进了古塔斯的老巢，却被埋伏的古塔斯打了一枪。古塔斯以为汉尼拔中枪不能动弹，但实际上汉尼拔并没有受伤，因为那枪刚好打在他背后的剑上。这时色心大发的古塔斯想要侵犯小丽，被汉尼拔出其不意割断了脚筋，并逼问出了最后一个人格瑞斯的下落。穷途末路的古塔斯却告诉他一个残酷的事实，汉尼拔半昏迷状态下也喝下了肉汤，汉尼拔最后一丝理智也没了。暴怒的汉尼拔在古塔斯胸上刻下了一个 M， 这代表米夏。眼看汉尼拔越发疯癫过分，小丽抱住汉尼拔想让他放手原谅他们，汉尼拔却说永远不可能。小丽伤心地离开了，而汉尼拔却生生地咬下了古塔斯两颊的肉。上岸后的小丽报了警，在警察逮捕过程中，大船突然发生了爆炸，
汉尼拔却早已经逃走了。汉尼拔独自上路，杀死了最后一个凶手格瑞斯。之后，汉尼拔独自开着车在公路上渐渐远去。不一样的电影，不一样的我。良品电影一直等你哦。